嘞，系啊，车停啊低低，我来吼，敢行一个，想讲今仔平日为虾米那会遮济啦？就停啊路边拢车。系啊，经过拄仔伫个外口遐有无路边？两边边啊拢全车，是讲惊死人是内底拢无位啊嘛？啊，就两台游览车。啊，结果看是开入来看吼，低低。车都济啦，这停车场啦，啊，这边嘛是停车场啦。边啊，叫一块导览来看卖啊。1、2是迄种玫瑰花园啦，派伦甲啥物法式啊，啊，第3是热带雨林，第4是古典玫瑰花园，啊，警卫亭啊，厕所，镜面水池广场，迎宾呀，台湾游山里，其他对室内啊，09我靠后壁都室内啊，其他这拢开落的啦。啊，还有一个多肉温室，这个像仙人掌，还有后壁花房，300年的老榕树，啊，游览车、停车场甲小轿车。你即马游览车较济，较少，小轿。23哦，这就是伊的游览车的啦，就是拄啊这边头前加游览车啦。啊，24哦，多入来门入来小客车，入来遮警卫边啊遮就是小客车的，小客车较细啦。好，行入来。头前这个镜面水池啊，看海那一边行。漂亮，算迎宾水池啊。啊。顶板进在游山呐。游山。游山树。啊，进一片那边游山林。哦，游山林啊，伊这下骹这是那个迷迭香。迷迭香。有的迄个鸡肉，有那种迷迭香上面鸡肉，然后法式的调香肠。哦，行，头前遐有玫瑰花园，你来看嘛。哦，先势左边大门入来左边这个玫瑰园。哦，法式啊，这个是法式。法式玫瑰园。玫瑰园。刚放个赛讲迄个，有哦。比刚去罗沙迄刚较水吼，比罗沙较水。嘿。啊，这几个小造景，可以拍照。这魔法书，疗愈森林。看海比迄间迄个罗莎较好。公园较水，叫一个城堡。谢谢。那玫瑰花进啊，刚密集哈。这玫瑰就是要种哦，伊规个公门，过几个月可能就生起啊，就足水的。规个玫瑰框起来一个玫瑰公门，那玫瑰现在开的都很盛开，很漂亮。这个造景大概拢那去。真水啊！解城堡。啊，边还有种一寡树木底下点缀，这水泥手作呀，我们头着。圣米歇尔山为欧洲宗教圣地之一啊。法式玫瑰花启用7脉轮的方法，让这是有圆形甲搬过来啦，算你刚袂输甲伊个欧洲的物件搬来遮。这用水泥做的。我这规个城镇给它用出来，假设个搭配后加玫瑰，很漂亮。我们来洗玫瑰园，里面看小屋，要住小屋。哦，这讲大嘛无大，讲细嘛无细呢。这个很好拍啊！它这里写一个鸟笼，像鸟笼吧，这种玫瑰。这玫瑰品种很多。对呀。我这个一雕像，伊这做就较欧式的对吧？伊迄斗六也是较迄个巴厘岛风的。我伊这高雄玫瑰花，伊若选起来可能较水。都满满的。嘿。啊，想要小雨伞，嘛是会选起啊。像这个小雨伞一定花拢选起来啊，啊，迄个就还袂
这个愈细愈多钱。哦，啊，伊这拱门拢一定有选起来啊。迄个上水啊，迄个可以上早景，那个拱门最漂亮。这个啊，这个上水啊。规个拢玫瑰。伊这多开幕呢，开幕几个月，应该1-2个月呢。颜色很丰富诶。这是红色的，啊，这是白色的。米色诶。这是米色。对啊。香槟色，还有白色。这边是白色的，啊，这是粉红的，这红色，哦，真大区呢。够紫色，这个够紫色。我迄花瓣买那个贵诶。这边有小朵的，这个较细蕊，这区较细蕊啦，伊这区是种较细蕊的。型的，伊的叶子嘛都水。我这都水的沙蕊去做伙。这个啊。这颜色也很特别，伊的就黄跟粉红加做伙。伊这玫瑰可以买来采收，因的化妆品嘛是用玫瑰来做。我这些嘛都水的。还有围墙，我们刚才嘛都好看的，刚才用这种色啊看起来无，无关酸。玫瑰真好种啊，种啊真水，这紫色的。紫色玫瑰。很漂亮啊。紫玫瑰。这区是拢紫色的呀。啊，这把细蕊。较矮种的。这是鲜红色。哦，叫做红的。这规盆都粉红色，这里好像蛮多人在这边拍的，很漂亮。大家这拱门，看有遐拱门行去，看有花树。我这区很密集呢，看看，几乎看不到叶子。伊这品种花拢规簇的呢，很漂亮。一般拢玫瑰拢较分散，这规拢规簇的，刚。哦，这区拢真水啊，真红。哦，这嘛真红。这桃红色。我感觉伊这玫瑰花足水。拢规簇的，我摆出来拢加零散，拢一朵一朵呢。伊这较单瓣啊，你看伊的花较无啊密集有啊。这花架。呀，过来这边。哦，伊这。红色。还有红色，这比较特别。还未看。黄玫瑰。哦，这区还未开的。黄色。一个淡黄跟深黄，这两种品种。哦，这黄色玫瑰。黄玫瑰。黄玫瑰很特别。水泥手作英国农村小屋。很可爱，这个很多人买。
旁边种一些小花。普罗旺斯小屋，蓝发普罗旺斯小屋，比较水啊。哦，你这古早。啊，这个这细间啊，当大人。当然嘛是缩小版的，不会这大坑下落嘛。科兹沃德尔，这英国的。这小镇，英国小镇，用缩小版。哦，这厝拢真水。这烟囱，这个应该是因的联动的，有无？联动建筑。嗯。挨的是阁楼啦，有的小阁楼的小朋友拢会住阁楼的。啊，有阁楼拢是女佣在住的。欧洲红砖小屋，这是法式香榭大道。哦，这间就真正细间的啊。对啊，啊，是我搁进去内底。嗯。